荣昌总监，请问您经营这个行业已经多久了？我经营这个美乐家今年已经有21年的时间了。这么久？其实有人问我说：“哎呀，你做那么久，怎么那么厉害？”我说：“你上班几年了？”他说：“也是啊，他也上班20几年。”所以我说不管你做任何行业你持续做下去，都会有10年、20年、30年这么久。只是说，我这个人是只要认定了，确实真的是很好的话，我就会在这个产业一直专注下去。对啊，超过20年已经是专家等级。还记得当初是什么原因进入这个行业的呢？专家是不敢当啦，只是说我对我的行业确实是很认真在了解，很用心在经营。那当时呢，其实也是一个蛮简单的机缘，就是我在竹科当工程师嘛。那我的公司并没有像一般大家讲说，哇，竹科新贵年薪数百万。那当时我的收入并没有那么高，然后公司它营运上基本上算平平啦，所以平常也不太需要加班，所以时间上有挺多的。想说下了班没什么事情，然后6日也没什么事情了，是不是可以找个什么事来增加一份收入？我想说趁年轻的时候有没有让自己赶快能够累积第一桶金啊！人家说这个还好好运用嘛，对不对？提早做财务规划的话，是就可以提前退休。所以当时呢，我就是在寻找一个可以增加收入的机会状况之下，接触到美乐家这一家环保超市。那像您现在这么成功，在这个期间是有什么是您印象最深刻的呢？成功我是觉得不敢讲，因为我觉得这个主流社会太把这个你的收入啊，你的社会地位很好就叫做成功。在我个人看来，如果你如果把自己设定的目标你去达成，你就算是成功了。就像如果是一个家庭主妇，他如果说可以把小孩子照顾得很好啊，把先生照顾得很好啊，然后把家也都整理得很好，我觉得那就是一种成功啊。那当然在我的产业里，我算是不错的，收入也很好，然后现在也确实达到我当时人生所规划的一个目标，能够让自己呢有很多的时间可以自己来运用，然后身体也能够很健康，然后也不会因为金钱而烦恼。那你说这个21年来有没有什么特别印象深刻？因为其实时间过得真的有点久了啦。你说有什么特别？说真的，我也觉得还好，因为我的个性就比较属于那种比较平常心的，而且我觉得可能也是跟我生长环境是比较有关系，因为我们家也种田嘛，所以其实种田真的很辛苦的。你看现在是夏天正热的时候，30几度，你要在田里工作。然后冬天呢很冷的时候也是在田里工作，而且这个最热的是刚好是暑假，所以你一定要帮忙。然后最冷的时候是冬天，那是寒假，也是要帮忙。那我觉得在推广这个事业上，你只是跟人互动上而已，所以基本上我都觉得还好，并没有让我觉得有什么特别。如果跟种田比较起来了，我觉得种田反而更辛苦，对啊，更多的苦啊。那总监，请问您曾经有过低潮期吗？当您在低潮的时候是如何走过来的呢？我觉得人生过程当中，不管你做任何事情啊，其实它都是会遇到一些低潮的，真的不管你做任何事情都一样。你什么事情不做，其实你也会低潮的。人生就是这样子。那我觉得，如果说当我心情比较不好的时候，我就会去做一些自己比较喜欢的事情，比如说我喜欢种花啦，我喜欢种一些水果啦，我就会去看看花。然后我喜欢到处去接近大自然，我只要一接近大自然，我觉得我心情就很愉悦。或者说我喜欢看电影我就去看一场自己喜欢看的电影，其实心情也能够很快的就恢复到平静。所以我觉得当我自己在心情比较不顺的时候，我就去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让自己赶快的能够回到正常的轨道上，是这样子。那总监，我们可以了解一下你有什么独门的功夫可以做到这样子的成功呢？其实独门的功夫也没有了。我觉得经营这个美乐家环保超市这个事业，因为它是人的事业嘛，我觉得就是把人的关系上去做得好就好。看到其实我们人生活在这个社会上，其实也都是人你怎么让自己在这个社会上跟人的相处是比较愉快的？所以我觉得就是把人做好了。就像我的师父常常跟我讲，人和很重要。那这样怎么样去人和？就是做一个让别人
比较喜欢你，比较受欢迎的人，所以你就要懂得怎样面带微笑啊，对不对？然后要常常去主动关心别人啊，自然而然，你在人和上比较好的时候，别人就容易喜欢你了。因为我们在推广这个事业上，推广这个环保超市，我们的朋友是先信任我之后呢，然后再去信任，透过我们的服务，他用上了美乐家的产品，后来他也慢慢喜欢上美乐家了。所以初期呢，还是因为我们的关系嘛，所以给人家的感觉很重要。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不断的去修正自己，让自己是成为一个比较受欢迎的人，别人喜欢接近的人，然后给人家感觉是很温暖、很舒服的人。我觉得把这一点做好就好了。所以就是把人做好来就好了。总监相信你人脉一定是非常成功的。那目前总监是关注在什么样的产品，或是以什么样的服务为主呢？你说人脉好，其实我以前是没什么人脉，我的以前生活很简单，工程师就是上班下班。我是做了美乐家之后呢，我才开始去学着怎么去做。然后至于说我专注在什么产品，其实美乐家这个6大系的产品我们全家都有在用。只要美乐家有在生产的，那我都是用美乐家的。因为你要想嘛，美乐家就是强调它是一个天然环保、安全环保，而且它的价格是更加的实惠。所以基本上只要是美乐家有的，我就不会在外面来所购买。而且我对产品的用心程度当然是非常用心的。就像我刚才跟你讲，你要如何去能够去服务好你的顾客，除了你自己给人家感觉是舒服之外，那如果说你能够在你的产品上更下功夫，能够把自己给他当成是一个产品的顾问，那我觉得那是更棒的。所以举凡所有的产品，基本上我都很深入去了解它只要有新的产品上市，我都很去了解。就像这个月它刚上市一款纯精油去萃取的它是由6种不同的精油去所搭配出来一个漱口水，它就没有像一般市面上你会用到一些含酒精或是色素香料这种漱口水。你知道酒精它是含刺激性的东西，我们口腔黏膜就容易受到这个所谓的那个酒精的刺激，造成一些不好的后遗症。那它这一款全新的精油漱口水，它就没有这些东西，而且漱完之后你的口腔是很甘甜、很顺畅，而且那种精油的香气，我个人也很喜欢。那当然，它在预防牙周病上效果又比之前来的更好。你看，所以呢，我就会先去了解然后像营养保健食品，你看现在人这么多文明病，为什么？其实很多来自于什么？也生活的压力跟环境的污染。那很多医学告诉我们也很多专家这个研究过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说，清洁用品其实对人体很大的伤害的。针对国外呢，有一些研究单位，它这是一个团队所组成，有很多国家去组成一个研究团队，针对家庭主妇来用市面上这些市售的清洁用品，这些含石化清洁用品，你只要1个礼拜你只要用上几次这种石化的清洁用品，既然相当于你每天抽烟抽了20根，持续抽了20年的伤害。所以你看光你用一个清洁剂，你对人的伤害同等于比抽烟还厉害。所以你看为什么很多家庭主妇她没有在抽烟，为什么会有肺癌？其实家用的这些石化清洁剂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影响因素之一。那你看那当我了解，我也知道了，首先我一定让我们家人欢迎这样更安全更环保。接着我也去告诉我们的朋友，让他们知道说，其实他们用的其实对身体伤害是很大的。所以你看从这个清洁剂开始对它不要造成伤害，还有现在因为我刚才讲说污染还有压力所以很多人现在都属于亚健康。你看现在的癌症那么多，心血管毛病这么多，那为什么会有肺癌？以前人家说那个很多癌症是不是都是遗传，对不对？也许某一些疾病是属于遗传，可是有更多的疾病都来自于现代人的压力跟污染所造成的。就像空气污染、汽机的排放那么严重，你看我开车你都知道，我们车子前面那个挡风玻璃有没有那个雨刷那个常常刷不干净，有油墨，那油墨哪里来的？就是汽机排放的废气嘛。那你吸久了到你的肺，当然对肺不好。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吃一些东西是可以抗氧化的东西让我们的身体的排毒能力更好，让我们的身体能够更健康让自己比较不容易去得到这些所谓的心血管的问题，或是一些癌症的问题所以你看
所以中瓜不管什么产品，其实我都是蛮专注的啦，因为我都有去进修嘛，让自己更清楚、更熟悉，然后能够成为我的所有的朋友都会一个很好的产品顾问这样子。持续的进修是很棒的。然后听您在讲述美乐家的产品，感觉也很多样性，也是很棒。那请问使用美乐家的产品和服务，可以为客户解决什么样的痛点呢？就像我刚才跟你提到，一开始你先换用清洁用品，你是不是就可以免去对家人的身体的伤害？还有呢，你看现在很多文明病，现在都是属于亚健康。什么叫亚健康？它就于健康跟什么不健康之间，只是它还没有并发。就像你今天去那个做体检，医生说啊，你三酸甘油酯过高了，我说啊，你有高血压的，它绝对不是昨天发生的，不像感冒潜伏期可能3天到1个礼拜，这种文明病的潜伏期都是很长的，尤其像是心血管毛病跟癌症，它其实都已经在你体内潜藏10年、15年、20年。那当这些还没有发生之前，你都可以让它就不要去发生。好，就像好了，而有些像有人跟我说，陈老师，我三酸甘油酯过高，我问他说，你是不是很喜欢吃水果，而且喜欢吃甜的水果？他说你怎么知道？我说就是因为不要大家以为说啊多吃水果，那多吃水果是对的，但是也不要吃过多，而且不要吃太甜的水果。好，还有你看现在肝癌是那个台湾那个男生的癌症第一。你看现在很多男生到中年有没有哇，中广身材对不对？讲好听是腹肿腹部很肿对不对？你看你只要腹部肿大的，那个肚子比较大的，腰围比较大的其实基本上你的内脏脂肪就很高。你要想内脏脂肪过高的话，你的肝脏一定都是充满了脂肪，那久了你就会容易有肝硬化的问题甚至就慢慢变成所谓肝癌。那当你还没有发生时候，我们就可以透过一些营养品，让我们去讲预防这些东西。就像你看，比方说前几年台湾应该10几20年前，台湾是很流行所谓的睡觉前喝一杯红酒很好，为什么不是喝白酒？可见不是酒精的问题，红酒比白酒好，是因为红酒是红葡萄酿的，红葡萄皮跟籽很好。科学家发现它有所谓的白藜芦醇。这个前花色甘激素，它是一个很好的抗氧化的东西，它可以预防我们的心血管的问题。那美乐家呢，它就很贴心，它就有去知道说，既然是葡萄好，那我们就从葡萄皮跟葡萄籽去萃取这些东西然后像他说，吃深海鱼又很好，但是你看深海鱼是所谓食物链的有没有最严重重金属污染的地方所以虽然深海鱼的里面的鱼油 Omega-3对人体是很好，可是你也这样子会相对摄取到很多所谓的这些重金属污染问题。那像美乐家公司呢，它就用分子蒸馏法一样是吃鱼油，它是分子蒸馏法，它就不会去萃取到对人体有害的这些重金属的问题。所以你看那我能够对产品能够很了解，也知道很多现在的文明病是因为什么原因造成的，那我们就可以给我们的会员顾客去做这样的建议。那他现在目前的身体状态是怎么样？我们可以提前做预防，有没有？早期发生，早期治疗的道理就在这里。我让你没有发生之前，我就先让你预防或者是延缓它的发生，让你活得更健康。所以我觉得让现代人让我的朋友们能够活得更健康，也是我很开心的一件事情。哇，真的是太棒了！总监，请问你，那美乐家的优势是什么？跟同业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呢？优势来讲，如果说以产品的优势来讲，就刚才我所提到的，它的很多产品是经过人体临床实验的。就像我们有一款产品叫做活力巅峰组合，它是经过了2个实验室很专业的整个实验过程，用人体临床实验，经过了一段时间之后，这一群被实验的人确实吃了这个东西他的身体状况原本是不好的，变得很好，大家都有数据的。像一般公司就没有这样的所谓的经过人体临床实验。还有刚才所提到鱼油一样是鱼油可是我们的分子蒸馏法的话，它可以完全的去除对人体有害的不好的东西，它只萃取这个 Omega-3对人体比较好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它的行销模式也是很特别的，因为一般来讲，很多人都会把美乐家跟一般我们常听到的这一些直销相提并论，其实它是截然的不同。因为直销的概念不是不好，而是直销它的销售制度、它的业绩考核
造成很多社会问题。你看我们周边很多常会听到说，哎呀，那个谁谁谁就是做什么传直销，又囤了多少货，然后甚至于说啊做到整个那个负债累累的都有，就是因为他很容易去炒作有所谓的业绩考核这些问题那美乐家呢，我们的总裁他很有智慧，他在1985年的时候呢，他就首创的叫做消费者直购。什么叫消费者直购呢？他在美国他叫 CDM。Consumer Direct Marketing 就是消费者直销行销的是一种方式。那什么叫做消费者直销行销呢？它其实跟直销的概念很像。真正好的直销公司，它是自己研发的，自己生产的，它不做任何的广告，它把传统通路这些广告费、管销费用全部省下来。它设计了一套奖励的方式来奖励帮他销售的人。所以直销的好的直销公司，它品质是很好的，价格不会比较贵。他只是把管销费用省下来给销售的人，把它推广的人可是呢，就像我刚才所讲的，他的业绩考核造成很多人会去炒作造成他囤货甚至因为这样子就造成负债的问题。那我们的总裁知道直销的概念是好的，可是他这种销售的概念会造成很多的社会问题，是一种很大的弊端。所以呢，他自己研发，自己生产，也不走传统的这些管销的方式，他采会员制他让每一个会员呢直接跟公司购买中间不透过任何人，也没有像直销这种销售人员，纯粹就是会员制的方式，让会员呢每个人都直接跟公司购买。那如果说你愿意当他的一些优惠顾客就是类似像现代人比较所熟知叫订阅制的概念，就是我固定跟你订阅，每个月跟你订阅，然后你就能够享受更优惠的方式。所以我们在1985年的时候，我们的创办人范德士先生他就首创这种订阅制。如果你每个月能够跟他订阅35点，大概是2000多块钱台币，你就能够享受比一般的顾客更便宜的价格享受6折、5折还有7折的这种不同的价格能够享受更优惠，甚至还有一些额外的福利，像你只要是他的订阅制的会员呢，他额外除了打折之外，还给你10%的这个回馈，这个回馈就等同现金，你又可以去换你想要的东西，然后还有一些 VIP 的顾客然后还有每个月不同的赠品，还有满额赠好的这些东西，这些所有的这些刚刚我提到这些回馈分红都是一般直销公司所没有的，因为直销的本质就是奖励经营者、奖励销售者那如果你只是直销公司的单纯的顾客，你是不可能会有这些好处的。但是美乐家呢，它却完全逆向操作，它选择跟终端的消费者来做一个很好的密切结合，因为唯有真正很稳定的、持续的优惠顾客，公司才会有很稳定的业绩，而且他也知道很精准的知道每个顾客他想要买什么定期定量的方式，他就可以减少库存的产生这也可以让整个它的价格能够压下来。所以为什么你看到美乐家公司的产品能够强调安全、环保、无毒，价格却并不会比你外面那个一些石化东西还来得贵，就是这个道理。这个是一般如果你没有真的去深入去了解，是没办法去体会的。因为毕竟我在公司已经21年了，而且我对公司的产品也好，它的行销方式也好，都是相当的熟悉了解。哇，对啊，21年真的是一个很长的时间。总监，那请问您是用什么样的方法来维系既有的客户，让客人持续的消费呢？我刚才一开始有提到嘛，美乐家是一个人的事业，也是要跟人互动很好，所以我一开始的时候我就开始学着怎么去交朋友怎么跟人互动那人是情感的动物嘛，所以人与人之间的情感的连结很重要，所以我一定会定期的去跟我的朋友去跟我的会员做一个很好的问候，就像每年一些节日的时候，我们都不是会祝福的话吗？我这个祝福的话不像一般人都是抄过来抄过去传过来传过去一样的，我都会自己写，而且我写的是比较特别，我叫长头诗，有没有？前面跟尾巴它是刚好可以对成一个句子，然后横的呢也是一个很好的祝福，我都会写这个所谓的长头诗来去祝福你的朋友，这是第一个。第二，我刚才提到说我会不断的提升自己，把自己当做一个我的朋友、我的会员的顾客，他们的好朋友之外，我还能够成为他的生活上的顾问，不是只有在美乐家产品上的顾问
很多我的朋友他在生活上遇到一些什么问题呢，他都会来请教我。好，甚至于我本身也喜欢喝咖啡啊，喜欢吃一些比较独特的餐店的一些料理。所以很多我的朋友他都会看我的脸书说啊，今天那个荣昌又去哪一家咖啡厅他们只要是我 po 出来的咖啡厅，他们都会把它当做什么口袋名单，因为什么？他们知道我的人是我所那个跟大家讲的，一定经过我的评估过后，我才会跟大家讲的。所以只要是我推荐的餐厅啊、咖啡厅啊，他们都会把它当做口袋名单，都是他们下一次跟朋友聚会想要去的地方。那现在你看这些通讯软体，包括 FB 啊、跟 LINE 啊，都是很方便的。所以我就会不定期的只要有什么公司新的讯息啊，或是好的东西啊，也都会去传给我这些朋友啦，或是会员们让大家的那个之间的交流是比较密切的啦，然后跟人的互动让他们感觉都是非常舒服的。对啊，这样子才可以办法让他成为你的很好的顾客啊。那下一次如果我有去找总监的话，再请总监推荐几间不错的餐厅，还有什么道地的特色给我们相关的读者哦。当然啊，没问题啊，真的啦，很多人都他都会发了我的脸书啊，你去看我的脸书你就知道了。那来的话，我可以当做一个很好的导游。你看，像我本身住在湖口嘛，湖口有一条老街叫湖口老街，它是目前全台湾算是保持最完整的一条老街之一。那很多人来老街，他会觉得从街头走到街尾，来回逛10几分，他会觉得好无聊，没什么好玩的。可是透过什么我的导览，因为人就喜欢听故事，那我就会去介绍老街整个故事。这个包含老街是怎么形成的啦，然后老街的建筑物有什么特色啦，然后每一个房屋为什么他们会有这些牌楼，然后牌楼上那些图案又有什么含义啦，哇，听这样讲完之后，他们觉得好有意思哦。那甚至于，因为我本身就是湖口的嘛，然后这个老街我很熟悉，然后每一家店有什么特色啊，他们当时为什么会来到老街啊，他们背后的故事是什么，然后我就跟他介绍比较一些不错的店家。他们都觉得说来了老街，他们觉得好有意思跟他们以前所逛的老街是截然。这真的是让人家很期待的一个行程。欢迎，谢谢总监。那再请问您，接下来您的人生的规划和目标是什么呢？其实我自己很早就已经达到我人生的目标了嘛。我35岁的时候，我就都做到公司的封面人物那其实我已经有所谓的非凡的自由。就是我没有金钱上的烦恼，我很有时间上的弹性当然这里状况也都是非常的好的。那我们美乐家的创办人他把助人达成目标，共创美好未来当做美乐家公司的企业使命。那我觉得就像我们以前小学那样讲，助人为快乐之本嘛。那我觉得我自己达成的是透过很多人大家一起通力合作去完成的。那当然我们呢已经达成了，我们也要协助他也想透过美乐家来去实现他人生的梦想跟理想的人我们也是要协助他们一样的去达成他自己的所设定的目标。那这个是我一直在做的，也是未来会持续在做的一件事情。那总监再请问你一个很重要的话题所以你有什么想要勉励给我们要创业朋友的话呢？其实年轻人有创业的念头也是很好的，可是我自己在美乐家这21年来接触过很多不同的产业的人第一个我自己也是上过班嘛，那很多会员上过班，很多朋友他也是做生意的。那做生意也许没错可以让你赚到很多钱，可是你去看通常企业做得很好的人，他通常都是很忙碌的，然后身体状况也没有很好。那如果说做一些小生意的人要赚到大钱比较不容易生意好的人通常也都没时间，也都身体不好所以如果真的要创业，我觉得不一定要走传统的模式。我觉得美乐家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也是一个很好的创业方式。第一个，它完全不用你投资任何金钱，你只是很单纯的把你们家本来就是在买的，只是换到美乐家这家环保超市那当然你透过我们的这个学习系统我们可以让你在美乐家一步一脚印的去达到你所想的程度。不然你看在我们在外面看到那个街上看到餐厅你要活20年是很难的。通常餐厅要好的光景3-5年就已经很厉害了
因为现在人喜欢喜新厌旧嘛，而这一家吃一吃就换那一家，这家吃换那一家。开咖啡厅也是一样，很多人都想，哎，我开一个咖啡厅啊，这样。你看现在马路上都是卖咖啡的，你想要赚钱很难啊，除非你有独到的地方，比如说啊，你参加什么世界咖啡冠军，哇，肯定会有你的名气。那毕竟这种人是少数中的少数啊，多数人还是比较偏重于一般人，所以你要开个店，要做生意，其实要好很久，不容易。就像张小燕所讲的，要红不难，可是要红很久。就很难啊！那美乐家公司，你看呢、你不用去烦恼创新的问题，因为现在企业就是不断的创新，生意要不断的创新，你才法不断去吸引客人上门。美乐家拥有强大的研发能力，你就可以省去了这个部分，而且你不用做什么资金的问题，你只是换超市换品牌啊。你做事业也不要人要啊，做企业不要人要啊。美乐家也是一样，它只是把你的人脉整合，然后花时间而已。你可以做到像企业一样拥有这种系统式的收入、被动式的收入，也可以像做生意一样啊，每个月都很好的现金流。可是你没有像做企业、做生意来讲啊，可能没有时间啊，身体都搞坏了。反而是在这里呢，你成功的帮助越多人得到健康，你自己呢就越成功，你的更有时间去做你自己喜欢的事情。就像我一样啊，你看这10年来，我真的时间很有空。我就可以去做很多我自己喜欢的事情，包含了这1年我自己做了一场古琴，很多人连古琴是什么都不知道，对不对？那我觉得古琴的声音我很喜欢，然后刚好有这个机缘跟时间，我就自己去做了一场古琴。这就是你看美乐家给我很多的时间，能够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如果今天我是做生意，我不可能的，因为什么？生意越好，你越没时间。然后呢，通常你看生意很好的身体都不好，可是你看这10年来，我们是看起来是越来越年轻，尤其同学会的时候，你就发现啊，同学看到你说啊，你什么都没有老，所以呢，如果说你真的是很想创业的人，我倒是很鼓励你哈，好好来了解一下这个不同的这种有别于我们所一般学校听不到、父母也没有教你的这个产业，真的很值得去了解。哇，那谢谢今天总监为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21年的精华。一次就分享给我们，希望我们还有机会再看看陈总监所讲的湖口老街，还有其他一些相关，希望我们还有这个机会。谢谢总监，肯定有机会的咯，也谢谢你今天花这么多时间来采访我。如果还有其他更细节部分呢，我们可以来联系，没有关系。那我们今天再次热烈的掌声，谢谢总监，谢谢。拜拜，拜拜。好，拜拜。